喂，实在很难预测哎，真的，好像在开奖哎，有没有？噔噔噔，喂喂喂，打一下，哦，不要乱跑，不要乱跑，喂，喂喂喂喂，哎，飞到哪里啊？这是魔球哎，魔球，喂喂喂喂喂喂喂，哎呦，差点就飞出去了，哦，有吸到吗？一二三四，有。喂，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，魔球，魔球，魔球，哦，一二三四五，有。再来，再来，哎，哦，六，哦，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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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，哎，七，哦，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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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哦，哇，都吸到了，都吸到了，都吸到了，很好，very good 啊。那拆下来，拆下来，哎，这个不用拆，不行，不拆放不下，要先拆，不拆放不下，哎，我这刚刚那一张哦，在这，在这。我想说他没有喷给我，这个比较，哪一张啊？忘记了，3031，已经忘记了啦，不知道啦，怎么办？这是几号？这是几号？一定是这一格嘛？这个是几号？太多地图，还忘记哪一张了？这是49，哎，不是，这张又是什么？这张是什么？这张什么？为什么会多一张？这什么地图？为什么喷出一张地图了？怎么会多成这样？五十四九三十三一，好神奇哦！所以就不能做这种事情，不能这样做，会地图会分不清楚，哎，放不到嘞，要跳起来哦，太高了还放不到哎。要放垫脚石哦，放，放，地图多到难以管理。哎，不是这个。噔噔噔噔，玩完了，完毕。对啊，变成拼拼图了啦。这个拼图还会旋转，重点是蓝蓝的，重点还是蓝蓝的，有没有？重点是它会蓝蓝的。恐怖的地图，哎，不熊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反正这边都蓝蓝的嘛，没有显示，没有拼对也就算啦，都蓝蓝的，谁管它啊，对不对？蓝蓝地图谁在乎啊？反正都是蓝蓝的，那里也没有什么岛，一个小岛都没有，就是蓝蓝的。嗯，喷到哪里哦？哦，吸在身上了。一咻，一咻，踩一点泥土下来。垫一下，垫一下，垫一下，继续摆，继续摆。这个要摆这。哎呦，有有有，我站在上面，所以才摆得到。你看都蓝蓝的啊，谁管这些地图啊？我有站在泥土上吗？为什么贴不到？贴，我贴。这张没有，这张掉到水里了，永远的痛。看一下，看一下这几张在搞什么东西，好不好？看一下这几张在搞什么，都贴出来。这两张不是，应该是这两张，只不过49号蓝蓝的，50号也蓝蓝的，这一张不是蓝蓝的，所以是49和50。所以这三张在这里，没错。所以这一张是49号、50号，所以要看一下这一张叫什么名字。哎，接到了，这一张叫51号，那一定是这样，49、50、51这样子。喂，哎，48，没错，就是这样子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破解了，破解了，破解哦，破解秘密了。那三张是本来就有的。秋风破解了，终于破解地图的秘密。展示框，不要偏，不要喷这么远，不要害我很紧张，不要害我很紧张。地图张张珍贵，好不好？都在这边拼拼图啊，大家就看我在这边拼拼图，有没有？快好了，快好了，加油啊，加油啊！
我有没有什么模组可以这样子刷？没有，没有模组可以直接刷上去的哦。哎，这里，哦，有，都有吸到，都有吸到。哎，有，哦，不要乱喷，不要乱喷，好不好？喷到我的怀里，我的胸膛为你打开。喂，我吸回来了，放上去。吼吼吼，放，哦，好多好多地图哦。旋转就更麻烦喽。哦，千万不要随便旋转地图，会对自己造成不必要的困扰，非常不必要，根本就虐待自己的困扰。我应该先把这边补起来，以后不要再砍掉。喂，喂，上去，上来了，上来了。我为了要上来，怎么这么辛苦啊？这个，我应该要升上。诶，这张地图嘞，你怎么漂移这么远？有点夸张。先把它移到上面。为了移动到上面，哦，展示框不够，他又飘到哪里了？我老天爷啊！你们不要这么爱跳好不好？现在这个地图都很会跳诶。喂，地图是长的什么东西？长翅膀，是吗？那什么两边侧翼，这个也是，这个照理讲不应该跳这么远的啊，感觉好像跟纸一样轻一样。哦，轻飘飘的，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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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那这个不用打了，这里也不用打了。哎，有咯，快要移动完了，移动快要结束了。哎呦，那一张嘞？那一张地图嘞？又一张了哦，在那里，在那里。感觉它很像掉下去，结果它不是。啊，他欺骗了我们的感情。这一张啦，很紧张哎，吸到了，吸到了，没问题哦。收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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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里也都收起来了。吸吸吸。对啊，翅膀很硬呢，翅膀长硬喽，想飞喽。嗯，翅膀长硬了，真是的。都不体谅我，含辛茹苦把你们从小养到大，你们竟然就这样翅膀长硬了就飞走了，我是不是还要跳起来啊？真的没吸到诶、欸，我是不是还要跳起来啊？我老天爷啊，你太会飞了吧！还好这一次有捡到，我是不是打的时候还要跳起来啊？你们会不会太 over 了？我说你们是不是太 over 了？真的超 over 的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喂，哇、哦，还要打的时候还要跳一下，喂，他还是跑掉了啦，我就在他旁边，他还是跳到水里哦，我老天爷啊，有需要这样子吗？捡到了，莫名其妙，莫名其妙。贴在这一格哦，来，我不晓得诶，不是地心引力，这叫做地球自转，有没有？地球自转，地球怎么转？地球是顺时针还是逆时针转？我也不知道，因为我在地球上，地球感觉不会转，其实地球有公转和自转，然后让地球可以产生台风。台风就是因为地球的自转产生的台风。哦，有了有了，哦，有接到有接到，哎呦，都接到接到啊，漂亮 perfect，没问题，好了，这样子，再把这三张拿下来。他们飞完的啦，飞完的啦，贴上去贴上去，贴完的啦哦，贴完了。合在一起，太棒了！
不是啊，地球主要地球，台风是不是啊？有台风是因为有那个啦，热气啊，那个太阳的关系啊，太阳有水蒸气的流动才会产生台风，所以什么台风只会在夏季和秋季生成，因为那时候太阳日照在赤道附近会最强，所以就会生成台风。那为什么台风只会往那个，只会往我们那个什么？就是叫什么？往什么台湾这边偏，像美国，以美国来讲，美国东岸有台风，美国西岸没有台风。为什么美国西岸没有台风？就是因为地球自转的关系，所以美国的西岸不会有台风。这样大家懂了吗？哎咻哎咻，我现在要做什么？跟你们讲台风都讲到忘记哦，这样不对，贴着好了。没有了，没有地图了哦。我地图都贴完了，有贴的怪怪的吗？没有吗？获得成就，拼完了。真的，这几张怪怪的，反正都懒懒的，谁管他啊？反正都懒懒的。来补这个，又在做自然小教室，这个叫做地科，地理科学。然后有人就说，地理科学算一个科学吗？算了，它也是算一种科学啊，地质科学、地理科学，它是地科的一种啊。以后你们就会学到了，好不好？上地科的时候不要打瞌睡哦，地科老师也会考试的。为什么会有高气压和低气压？这边也可以讲一下。高气压通常是生成在那个西伯利亚、中国大陆、蒙古那一带，是因为他们那边是陆地，他们那边通常寒流会一波一波来。那高气压通常气候比较稳定，那低气压呢，就是有气候比较不稳定，就台风就是低气压。当热带性低气压到达一定的程度之后，台风就会生成了，从热带性低气压变成台风，就像我们叫小台风、中台风、大台风哦，超级台风，这样越来越多。越来越多台风，我是不是应该做一个合成台啊？这边竟然没合成台，来了，合成台放在这里，然后继续搞出一些搬砖来，搞出搬砖有，搬砖，哎咻，好多好多，好多好多，这样子，这样应该有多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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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搬砖，那我要围到后面去。也要插火把。这里，我这边是那个后面后台前台，等一下可以显示在大陆上有没有？哎咻哎咻哎咻，有不对的地方就是我忘记了，记错了，我没有主修地科啦，其实我主修的是化学，那个。我以前呢、啊，以前是念化学，叫做念化学嘛，也不太像不过实验做的不少，倒是真的啦。做那些实验也很好笑，就是拿一些你根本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老实讲你根本就不知道，只是写报告的时候才会知道啦。平常的时候你根本就不会知道那些东西是什么东西，就这个加这个生成了某样东西，生成什么？抱歉你也看不到，因为它。因为感觉就没有变，拿一罐水加一罐水哦，生成另外一罐水哦，就这样子，大概就是做这种事情，没有很神奇哦。哦，你怎么知道是这一罐水？你比如说什么 A 加 B 变成 C，那你怎么知道东西有没有变成 C？就要用 D 去测验 A 是不是真的变成 A 加 B 真是不是真的变成 C 哦。哦，就测验出，就拿 D 去测验。比如说，我们会拿什么酚酞啊，酚酞加到什么酸性、碱性啊，会变色哦，表示生成成功了哦，成功生成哦耶，成功生成了。那有什么作用？没有作用，只是写报告而已，只是为了写报告。成功了，完成了啊！实验课3小时，2小时做完了，赚到一堂课了，太棒了啊！去打电动，我这样好像教你们做坏事不是好不好？不是好不好？我没有教你们做坏事哦，不要随便听。